树顶一只狗，树骹一只狗，狗跋着狗，拢着狗，狗去下狗来个狗，狗着狗来母狗，狗太一慢慢好，狗紧倒一个拖咧走，啊，毋知是狗惊狗，也是狗惊狗。狗，也是鸟尾像毋食狗，规家囡仔正咪狗，靠在遮连顿，拢要家着治。安尼狗学了，我面皮薄，是面人歹势呢。有遐好食个学了，是讲你讲的这段是啥物？好，我讲的这段就是半嘴音，某人讲两科啊，就是华语的绕口令。讲这就爱特别甲咱现场的大朋友、小朋友小解一下。你敢知阮亲戚搁小就是母语教育是顶港有名声，来到台人免探听。讲咧嘛免探听，大家拢嘛听过咱学校的体育团队讲甲下跳，类似摆卡会行到顶，摇到当然是第一顶。除了赵美玲老师用心锻炼刻意学习传承，咱即马阁有第二个刷桥技术。我知，这团即马上改行，或者星期有够力。毋定是星期有够力，阁真有 power。这团的囡仔兄、囡仔姊，除了生活中不是讲台语，嘛对老师讲诗吟唱、聊聊、新诗龙头。除了聊聊、诗歌、树上流，准备这块搭水果，今仔是真侪活动，拢想要邀请的呢。讲到搭水果，台语的相声啊，两个人有内涵的对话，嘛是咱台湾母语的智慧啦。咱即马就邀请观众朋友做伙来听看卖。啥物是体重若过磅，健康的大内容。请大家用歌声欢迎于彩衣、林景信之女这两位同学为大家表演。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平安身体好，才会清醒无烦恼。清醒无烦恼，煞会食甲白甜无？嘿，我爱大家无烦恼，你煞骂我是甜无？拍摄，形容失掉阮阿嬷。啥物？你家阿嬷是甜无？不是啊，是阮阿嬷上爱甲我讲。大汉的，你着爱食肥，亲像阿嬷饲甜抓的甜无？哈，你是讲的，恁阿嬷想怎甲你做甜无是？讲互你吧，唔通白白拍甲。阿嬷讲，伊饲的甜无计上好，饲孙仔嘛爱亲像咧饲甜无。好，阿嬷小花莲盆，听囝莲孙，我哋嘛甲你小命命。听讲恁阿嬷出卤菜是要是好。当呀，太美啊！红烧鱼、空白、菜脯卵、三公教吊船，阮阿嬷是穿甲澎湃搁这炒。正正好，敢袂跋倒，不是鱼就是肉，那拢无青菜无果子。有啦，阿嬷后壁有种青菜，搁有新市出名两物，农药铺哦。赞！恁阿嬷有健康观念，搁注重环保，无你是有啥烦恼？因为阿嬷受过好处，我嘛听闻到大家好食的美丽，拢在这空空巴啦。不怪你有这种泰山的体格，也不对体重。就是安尼，囡仔还过转来，拢只是脚肥，脚推，准备做地公几张嘴。地公千金论价少，人的体重若过磅，健康就可以拢总回来哟。是讲世界水上界高做灵气水，什么灵气水？我大细里名叫汽水，去将阮老爸趁钱若趁水，乌白叫。歹势，甲你报一下，讲一声是嘞。拜托，到时啥物配布，莫我弟弟大高起来。等你口目熟好，问我就对。有影吧是假吧？唔通人说话，看无吧？老贵呢？来，你来注意听来，若要有理想的体重，第一爱减少电子风，加个顺利摄食；第二。注意养温，两杯一个粒数拄好就好，拢袂使过量。第三，加食寡5到10牛有经较快的菜色。第四，你讲下老长，我小记者，打个数，搁起红的好食面，减食寡，养分6分7拄好。赞！有认真表示有决心，安尼就对咯。若食时爱控制，暗顿上好8点进行吃，点心宵夜唔通吃，困眠嘛爱充足。大工运动，看是要行路、骑铁马、跳舞、游水，若无爬楼梯，拢是上头咱这里报来上较好、上实在的配方。鸟爬树唔食狗，通说你哪会食你啊？我哩咧，你是下楼隔壁欠亏哦，啥物我是狗？
你看我洗做铁骨拉西，高是洗两次，对无啊，嘛较水较水呢，那是爱食金蕉的狗啊！毋是讲你亲像狗，是学了你真老豆，有影是比骨头尾上开狗。嘿，安尼毋才差不多，啊人咧？同时，时间已经到尾声呢。嘿吼，互你无解向回去。而且我轻水啊，请大家体重爱控制，小轻小重拢会影响健康。身体若健康，满面都春风，做代志佫会成功，安尼百面万事通，万事百面通，祝大家事业前途拢成功。真大汉，电气水，上上落来一支中。身体若健康，满面就春风。若是满面春风，选到这个表演特别小介阮阿公。嘿，你是毋通破门这个太无吧？怎啊把你阿公出来呢？至于这是真正有影啦，无，咱今晚要邀请表演的是啥人？演唱啥物歌？咱新晋歌手歌毛豆公主依林，讲到依林姐姐，伊嘛是咱校结出的好友哦。安尼就对了。依林姐姐嘛，甲咱新市囡仔合唱代表新市的白日舞。这首歌头前有批一首诗，这首新市念谣诗，就是我大古诗，阮阿公写的。阿公，你伫倒位？哦，原来第二单专员就是你的阿公哦。是啊，所以小介这首在地歌曲《白日舞》，除了爱小介阮阿公，嘛爱小介写歌谱曲的陈明牛老师。感谢老师为新市谱写这么好听、有意义的歌曲。这是当然的咯。这首白日舞除了推动新市农产，嘛有推升这首的特别意义。尤其咱阁有老费用老师写的这首台语念谣，学手徛水舞，学校内底真侪人拢会晓念。赞！我听校长讲，咱新市囡仔爱明白家己土地水，更加爱讲咱的母语，这是文化，嘛是教育上时代的道理。无怪大家聊到拢正欢喜。咱即摆欢迎新市囡仔念谣，甲依林小姐做伙白日舞，伴声甲吹落去。好。学手徛水舞，老费用车，学手行行球，车把阮导游，导游头尾早，学手干嘛好，唔好，一日做一次有影，学手行球做出声，走地马也最有影，跳一次有影，就到你就唔免惊，我帅的到做事，我来唱歌予你听。
情，红吹淡意又酸味，我嘛有吃好滋味。月亮舞，亲像你拢遐尼水。 向前好不好？一起，我们往前面站点，因为现场很多爸爸妈妈可以帮我们跟小朋友拍张美丽的照片吗？我们靠近好不好？这个不在他们那个彩排里面，但我们靠近啊。姐姐应该没这么可怕吧？啊，姐姐有没有漂亮？可是我觉得你们好可爱哟。那我们靠近来，我们再靠近点，再靠近，来，再靠近点。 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老师，我们最辛苦的慧荣老师，谢谢，可以吗？因为这次真的很棒，真的。比赞，耶，好不好？来，1、2、3，耶 ！OK 吗？谢谢，再次掌声，谢谢这群可爱的小朋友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两边对不对？好。 其实老师真的很辛苦，从一早的彩排到现在，可是真的表现得好棒哦！我刚在台下都觉得好感动哦，尤其因为这首歌已经就是发行了，大概目前应该是有7年，应该有吗？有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也是我那时候正在公所，然后新市乡我们郑之南的乡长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是一起就是我是主唱的，然后题诗的，然后请编曲老师完成这首歌。那如今呢，过了7年后，又经由刘慧荣老师教我们新市国小的小朋友一起唱这首歌，真的非常的感动。那也谢谢校长，还有老师们这么用心，当然还有我们现场所有的长官们的支持，真的是2万分的感谢。